离分开最接近的一次吵架，你再跟我说没有甩脸色，他就是这样又不承认。宝宝们，今天是一期粉丝 Q&A， 那我现在开始吧。开始，有没有对对方失望过，然后觉得这段关系维持得非常累？那肯定是有。你先说，我想一下。不行，我讲了之后你就会抄袭我的答案，你每次都是这样，所以你我最失望的还是他，你答不出来就是没有吗？视频上，就拍视频为什么会对我失望啊？拍视频只是单纯觉得这个工作很累嘛，因为你平时要工作，然后周末还要拍视频，你会觉得累。不是这个，重来。那还是吵架的时候，就只有吵架的时候。我也因为吵架因骂人很难听，这是我最失望的时候。因为我跟郝宇说了，你吵架可以吵，我们俩可以讲大道理，你不要骂人。他很爱骂人，我不知道我说什么，叫我去数。他叫我去数。我觉得这个可能是源于生长环境的影响吧，因为我家里人，我父亲在发生争执的时候会这样子讲，叫我去数，会说很难听的话。那刚刚不是说是我吗？但你生活中说太多了，我现在都不咋说了。你现在生活中还是张口闭口都是这些下三滥的东西。我现在都改了，我现在改的是那种黄腔，我现在。我非常失望，觉得很累的时候，就是仔仔诡辩的时候。有一些事情，其实你如果站在中立或者客观的视角，我们俩是没有谁对谁错的。但是仔仔他就是会一定觉得是我的错，因为仔仔是那种必须要赢的那种，他的胜负欲非常强，甚至比我还强。有的时候，但玩游戏还好，我是两个人的感情的话，我是玩游戏胜负欲特别强的，只有王者荣耀了。其他游戏我无所谓啊，其他什么大家一起玩那些我都无所谓，你一个0-8，比如打牌什么我无所谓。两个人之间争执，仔仔非常想赢的，所以有的时候我跟他争，会争的觉得我好累啊。我说这种东西你就一定要逞口舌之快吗？我就会这样，那种时候我会觉得有点失望，我会觉得他有点太倔太强硬了，我就会真的蛮累，就会觉得算了就这样吧。那会想改吗？那改你吗？那让你改吗？那你想让我改吗？如果你能改，不早就改了吗？我在努力的。还有一个点是什么？就仔仔有的时候很莫名其妙喜欢摆脸色。我是蛮爱挂脸。就像今天中午，我只是说那个豆浆好甜啊，甜颠了。我就说那你别喝了。你当时的脸很臭，你别喝了。我说那你别喝了，我就说这一句。我记得你是重复了没有？我就说那你别喝了，你但是你脸色特别难看，所以我当时就直接整个，因为我昨天晚上没睡好，我今天就可能有点起床气还是怎么样，就是本来情绪就有点累。因为我不喜欢我一个人就老闲这闲那。你也经常闲这闲那啊？没有，你点的外卖我都不嫌，再怎么我都要吃，也不会嫌我哪里嫌过了？我能接受你脾气倔，你接受不了我对食物的挑剔。不行。我们认识这么久，你早就知道我对食物这件事情非常挑剔了。因为我就想了，因为点外卖很累，我点外卖有一点点，真的好累，因为要想吃什么的，我想不明白，然后点了他又觉得不好吃，那不好喝，我说那你就别吃了。但是其他冲突都没有，今天就莫名其妙开始甩脸色了。你再跟我说没有甩脸色，他就是这样又不承认了。我希望你一下子不要莫名其妙就对我发脾气。我没有莫名其妙对方，我说那你不觉得不好喝就别喝了呀？但你当時脾氣真的語氣也很差，那我要怎麼說？臉色也很差。他說那你就別喝了唄，這樣不就好了嗎？你一定要，那你別喝了，你一定要這樣子嗎？那你別喝了，我就這麼講。又不承認，我都忘了。所以有的時候我就會被他弄生氣，就是因為這點，我會覺得有點莫名其妙，沒多大的事情，你又在那邊撒什麼氣，讓我覺得有點累。我們差幾歲有沒有代溝？我們兩個人差5歲，他比我大。仔仔一直想找的合租對象都是比他大的。我跟你認識的時候你是22歲，21歲沒過生日，5月底認識的，你說你21歲，你已經過完生日了，我21歲，22，我們21年認識的，完全就是記錯啊。我們倆其實沒什麼代溝，我是一個很追網絡熱梗的人，可能是職業問題吧，因為我做自媒體嘛，你不能太落伍。然後我也是不太喜歡跟同齡人接觸的，因為同齡人很多其實聊不到一塊去，我反而更喜歡跟比我年輕的年輕人接觸。只是他覺得我有的時候想法很直男。對，是有點。離分開最接近的一次吵架，然後吵架到最嚴重會是什麼樣子？你記得嗎？我已經不太記得了。我也不太記得。我們每次吵架就不要了。為什麼？這個沒有很嚴重。你就直接說為什麼又不要呢？你就不就是告訴大家，其實我們從來沒有吵過這麼嚴重啊，這不也是一個內容嗎？你怎麼什麼都不要了？不要，你都別拍了吧。那就是其實沒有很嚴重，就是只是互罵，
对我们俩就是逼逼叨叨叭叭叭，就是那个鸟语花香，或者是那种打快板，大家都懂，也不会动手了。我们从来不会动手，动手是我们的底线吧。但你也揍不稳，反正吵完基本都是4听还红。他有的时候吵急起来，他会说 "Is you"，那我会说的，我会对。我每次我不喜欢这个我每次吵架最幼稚就是把他微信拉黑，他会把我删掉，那聊天记录就全没了。因为我都是这样的，我以前也这样的。因为你心里有一股气，你就是想把这个气撒出去。因为我们两个吵完了，就也互相不说话嘛，气还没有撒出去，我就会给他删。我不太喜欢这个形式，但我也知道，我也不知道我这个行为是不对的。他有的时候气头上就是会说一些很严重的话。这4年多我从来没有说过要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你所以以后记住，吵得再生气或怎么样也不能说这个。会考虑办仪式吗？会啊，我们肯定会啊，一直在我的计划当中。但是像我上一条视频结尾说的一样，有一个目标，那个目标得达成之后，可能再会去考虑之后说这个生活要不要定下来。他的生活其实已经是属于要定不定的状态，就你的经济方面，对吧？可以支撑2个人共同生活。但是我这边可能不太行，因为我今年才刚还完债务嘛。我这么问你们大家，你的室友之前一直是欠债的，现在刚还完债务，你就要跟他说啊，我生活要定下来了，有可能吗？因为你未来生活没有保障啊。所以我觉得他有这个想法，我是完全能够理解，我也不会觉得他是一个什么很物质的人，我从来不会觉得。将心比心，我也会这样，因为我们俩对于生活最基本的要求就是要平稳吧，安稳，有安全感。我们俩都是非常需要安全感的。那你也是假少啊？我体检的时候才知道你的真实身高的。第一天我们就去健身了。